今日，请坐。咱阁继续吼，即、這个法家吼，诶，迄个思想吼来介绍。即法家的人物吼，也阁一个叫做李李，吼，这是相位。诶，法家拢做宰相呢，吼，我因为初期的法理学家，吼，及诸国刑典的大臣，各国的迄刑典哦、刑法吼、哦，诶，大臣制成一国有系统的法典，也知刑并罪秦律的渊源，哦，经过的律法吼、哦，诶，开始后世称为律定之主，诶，就是你若得去读迄、那个。法律系吼，都爱拜这个为师啦，李李啦吼。啊，一个搁一个吼，申不害，哦，伊是郑国的战神呐，哇，那伊变成战神嘞吼，啊，在韩赵侯的时阵是358 BC， 就是离即马2360。啊，七十年吼、哦，前吼、哦，然后伊来相韩，哎、欸，阿妈就做宰相嘞，哦，啊，伊有著有两篇文章，《申子》两篇啦吼、哦，但是敢若拍无去啊。术者，佮伊讲即术吼，头前是讲法术吼、哦，因任而受官，循命而择时，操生杀。杀生之柄，克群臣之能者也。啊，此人主所执也。所以用个术来驾驭臣下的手段。这就是讲，你做一个君，即摆即个君哦，咱个按个广义就来解释啦，毋是讲迄个皇帝，还是做皇帝，但是君啦。你做一国个迄个。部长，你嘛是一个军的吼，啊，你做一个公司的董事长，而且嘛是军的吼，你对付你公司内部的吼，啊，你做一个家长，这嘛是个军的吼，啊，这看这个 size 的大小了吼，啊，这个种要驾驭臣下的手段，我你管你的迄个部属安怎管法？这套来用一个真好用吼、哦。商鞅魏国人，秦孝公的时阵吼，相秦啊，即嘛去做宰相，哎呀，大家拢做宰相嘞吼、哦。啊，著有《商君书》24篇，吼、哦，但不是他本人的手笔的吼、哦。啊，实行变法，啊，以法以信，信赏必罚。信赏必罚，就是有法吼、哦，啊有赏吼。哎、哦，过来圣道，哦，造人，丢国的人，他认为君主要有威势、权威，可号令人民，而人民却不敢不从。哦、啊，接下来太多人武功的韩非子，哦，是韩国的公子，啊、哦，与李斯。门下大弟子著书110,000言，嘿，以前要写100,000字吼、哦，困难呢，迄爱写迄个竹简的顶头呢，吼、哦，吼、哦，这是真困难，还、啊、有十万字吼、哦，我会记我伫电脑内底，我发表100,000字的，我不都无感觉家己伟大咧，啊，但是这100,000字就真伟大，你爱知影讲迄个时阵的工具。甲即阵的干股无同款啦吼，哦，啊，著有即个是55篇吼，啊，啊，韩非收儒家的性恶荀子的哈、哦，收儒家荀子的性恶论，道家老子的无为，以及东周
郑国传统法家名家学说，构成其法术之学，著有《韩非子》，构成法家思想最完备的系统。韩非子认为哦，人的行为多从私利，从私己，只输了哈、哦、利己为出发点，所以人性是恶的。哇，伊这点破，这点我真歹看了吼、哦，讲人拢歹人，所以伊的理论吼、哦、是安尼啦吼，韩非子啊吼。啊，李斯呢是法家的人物哈、哦，李斯楚国人，是荀子的门下，好、哦，他帮助秦始皇废除封建，确定郡县制，建立集权中央的大一统帝国，实行法家主张，以法为教，以利为师，在事业上全面贯彻了法家的理论，是法家理论全面实践的推行者。伊这个李斯吼、哦、是做秦始皇吼、哦、的宰相，吼、哦、啊，伊在秦始皇的手下来对吼、哦、推行各种政策。啊，拢上个法家，啊嘛，中央集权，吼、哦，建立中央集权，伊这是实行者。法家有几落几落理论派，啊嘛有实行的人，啊，这个就大大的实行，吼、哦，啊，李斯这种相片我彩色的啦，吼、哦，这种后边的人画啦，啊，但是画这相片出来吼，互你互大家看卖者吼，哦，伊嘛是同款一个人嘞，吼、哦。楚国上蔡人，是曹国，是秦国著名的政治家、文学家啊。啊，李斯和韩非子师从荀子，学习帝王之术。好、啊，李斯总结，好、啊，法家包括法术士三个学派，好、啊，是先秦诸子百家中的一个重要学派。它萌芽在这个春秋时期了哈，正式形成在战国时前期了，活跃在战国中了哈，各个后期之后，秦始皇用法家思想统一了全中国，法家成为秦王朝统治思想，赢得了独尊的地位，进入了全盛时期，但好景不长。随着秦王朝的衰亡，法家很快失去他原有的地位，而被儒学所替代。法家造成了一个强大的秦王朝，同时呢，也促使了秦帝国也迅速灭亡。哦，秦时焚书坑儒，儒家打击甚大，自汉武独尊儒术，挫百家。这个哦，这个爱讲这个。法家让一个国兴起来、啊、但是买酒怎么用儒家，儒家有什么好处、啊、儒家最大的好处对皇帝最好、哦、怎么对皇帝最好，皇帝我现在做皇帝了、啊、我这个汉武帝、哦、问群臣，这个那 秦国用法家的思想、啊、三代结束了，这个秦始皇秦一世秦二世啊，到第三个就完蛋了、哦、那些些地名了、哦、啊我有法度，我现在做皇帝，汉武帝做皇帝啊，做皇帝我要留给我们子也要做皇帝啊，我们子留给我们孙啊，留到万万万代，有这个理论吗？有，这个理论就是儒家思想。儒家公安在那里公君君臣臣父父子子、哦、君君臣臣做皇帝跟做神的、哦、也等于做老爸跟子的关系，子对老爸要友好，神对君要集中、欸、这样对吗？好像对了、哦、好像对了
啊，有唔对的所在吼。因为安怎，咱每一个人干那一个老爸来尔。啊，你做神的啊，有几个君，也无一定哦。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吼、哦，君有六十岁过，七十岁、八十岁嘛，有三岁。吼、哦，啊，你三岁做君的时阵吼，当然。你不是对军队效忠，你对吼、哦，迄、那个即、這个皇帝的老母，吼、哦，还是这伊的阿姑，吼、哦，外戚还是什么人，绝对不是对皇帝。皇帝三岁哪会晓做皇帝，连讲话都也袂晓嘞。吼、哦，所以即、這个是儒家的上大的好处，就是对皇帝真好。哦、所以历代吼、哦、拢独尊儒术，啊汉民族因为独尊儒术吼，啊头壳吼小派去，都会小派去呢。伊个出招，第一隋朝的时阵吼，都是有提供吼、哦、人来即、這个科举考试，都、就是吼、哦、甲你分做三级吼、哦。秀才头一关，啊，秀才煞咯吼，去，迄这是第五个考的啊，考秀才，啊，秀才考煞去省的，考举人，吼，啊，举人则拢总走去北京城吼，去考迄啰进士，啊，进士内底经常用的出来，叫做状元啊，状元，吼，即个制度哪有歹？伊制度是无歹啦，但是考试的题目吼，干那出一本字啊，迄本字叫做四书五经啦。啊，是干那四书五经吼，你即马就爱注意吼，即马在讲啊，就四书五经都是统一教材啦。你去美国吼，无迄个统一教材啦，即个老师要教一套，迄个老师要教迄套，实在你。啊！在台湾吼，拢统一教材，上好摕统一教材来吼，咱大家头壳烧同款的，啊烧同款的，就是思想同款的，啊做出来同款，啊推啊嘛做推啊同款。我写历史的时候，我写到这个荷兰人来个东方，人讲阮两个荷兰兵，还是两个英国兵，等于打败你五十个中国兵。那差遐多，2:50啦。哦，伊毋是讲1:25，伊是讲2:50。哦，两个都有法度对，因为伊举枪嘛，啊你举刀嘛，啊当然嘛伊赢，啊吼、哦，正经赢。因为啊人讲，啊陈胜讲拍倒荷兰人，吼、哦、啊这你要安怎解释？我解释互你听。荷兰人头甲尾吼，台湾岛全岛落去，干那2000名荷兰人来尔啦。你莫叫是荷兰人来偌济，来2000名都已经真多啊。啊，伫台南这个所在吼，上加1000人啦。吼，啊有诶，来个贵人咯，顶顶个所在吼。啊，陈胜讲派偌济人来，25000人。啊，佫拍10个月。哦，你卖想讲，你卖想讲，陈胜讲真伟大，伟大是当然伟大啦。头一个打败西方的人吼、哦，嘛是真伟大啦。但是咱用过这个数字来比较的时阵哦，你就知影讲，哎、欸，差人差真多咧。好、哦，啊，我伫讲台湾历史就是讲，这咱这个汉民族的思考吼，去受到迄个儒家的苦苦啊，甲你苦起，啊，大家拢共款推。因为安怎呢？这个西方的人来个台湾叫做 Formosa 了，无第二个名。西方的人无甲你改名。啊，这个台湾的岛吼，我本来就讲这个，咱有30-40个名。因为汉人来个一个所在吼，啊，就甲你号一个名。吼、哦，啊，伊唔敢讲头前号的迄个名，甲我即摆来的这个是同款所在，无同款所在。因为袂晓画经度纬度，毋知影地理要安怎画吼，啊地球圆圆的嘛毋知道，
人地球是伊个，是西方世界经过，吼、哦，经过即个叫做宗教改革，吼、哦，改革迄个思想吼、哦，发出来讲吼，教皇吼唔对，教皇贪污，哇，你敢讲教皇贪污，吼、哦，啊，都即、這个安尼改革了，互即个思想开放，吼、哦，啊，西方世界伫五百年前。思想开放，那做皇帝拢上好来用控制这套理论，哦，啊，因为思想开放了，人西方伫咧进步，中共原地踏步，哦，啊，拢干那伫做迄、那个四书五经，所以头壳拢小歹去，哦，所以这为什么被儒学所取代，法家？被儒学所取代，就是因为儒学是吼，即、這个孔子是对即个皇帝上好的一个物件。我会记我读咱读迄落高中的迄个军训的时阵哦，课程的第一章吼，就是蒋中正的下一文章。啊，蒋中正跟军事有啥物关联？无啥物关联嘛。但是你要忠君嘛，对不？秦时焚书坑儒，哈、哦，对儒家的打击最大，哈、哦。汉武帝独尊儒术，挫百家，哦，啊、哦。三国时代，诸葛亮，五胡前期的秦王猛，宋朝的王安石，啊、哦，都是儒家重法治精神的人物。啊，咱即摆在讲这个商鞅变法，哈、哦，有。在这政治方面哈，以废除旧有的世亲世禄，就是讲吼，过去的迄个传统的吼，安尼做官吼，啊个摕俸禄的人的制度，建立封建专制主义，中央集权为重点，哦，这方面吼，也贡献超过李李跟吴起了哈，制定二十级爵，竖定二十级的做法，伊就把这个吼，把这官位做二十级二十级啦，哦，安尼创个遐多做呢哈，哦，人们依据军功大小授予爵位，官吏有功。军爵的人众选用，一件哦，你若去哦，甲对方敌人杀一个，就有一级；杀两个升两级；杀三个升三级。好、哦，啊，你若杀二十个，啊，每一个人拢去抬二十个，甲敌人抬二十个，哦，这个国内无强，绝对真上强的嘞，吼、哦，所以。以往我这个方法，好、哦，二十级，啊，你若有抬到二十级，哦，我都有什么官，给你用，哦，啊，所以大家拢嘛争相恐后，所以秦国也兴这个真大的官方法的哈、哦，啊爵，哦，各级爵位均有占田宰、奴婢的数量标准和衣服等次。又制定了奖励军功、严惩私斗的办法。迄、那个，你即摆做一个部长，啊，部长有几个奴婢，吼、哦，有用住几平的厝，吼、哦，啊，数量伊拢个规定好势，吼、哦。奖励军功的做法是第、這個，你在战争中抬一个，授一级，吼、哦，啊，可为。五十九的官，五十九是啥意思？就是讲，你用摕到五十九的俸禄，吼、哦，五十九的官了，吼、哦。啊，斩敌首两个，吼、哦，受爵二级，可为百旦，好、哦，百十，好、哦，百九，百就级官了，吼、哦。宗室贵族无军功者，不得受爵位。这。那个时阵在用的方法，你若无
军功，你免想讲要做官啦，啊，不得受爵位，无功劳可享荣华富贵，无功劳随家父不得铺张。这个规定啊，真清楚。严惩私斗的做法是为私斗的各以情节轻重处以刑罚。哦，你家己的小台吼，家己来对家己的争权夺利吼，这注意，这在台湾拢嘛，大家拢为着家己的争权夺利。国民党来对的争权夺利，民进党来对嘛是的争权夺利。好，哦，啊，这边安怎来处理？这是把问题点出来，哦，实行限制废除分封制，哦，这是用国官为地方的单位啦，哦，全国41官啦，哦，官以下县政设城以复县令，设卫以掌军事啦，哦，县下若干都乡役局，后来秦在新占地区设郡，郡的范围较大，又有防军管性质，哦，所以以这个实行县制，废除分封制，过去就是说分封是看关系啦，有关系就给你分封啦，哦，啊，现在不行，哦，现在有军功，哦，啊，实行限制，哦，啊，现在这个，哦，你要知道，两千以前就知道说这个连坐法，连坐法是什么？轻罪用重刑，罪轻轻的，但是来用重刑啦，哦，这我们听到的必须就说，哦，鞭刑制，哦，这就是一种啦，哦，就法家的，因为无形中把法家的东西放在他的头上了。五家为一五，啊，五家就是五个家庭，就一五。十家吼，哦，为一十的户籍编制，啊，建立告发与同罪连坐的制度。凡是告发奸人，可获得如同斩得敌人首级一样的奖赏。嚯，哦，大家拢来做料别啊！不来，这就是以这连坐法主要用意在这家嘛，哦，人丢也唔丢，无要紧，咱即方是去看两千年前讲的代志嘛。啊，那用咱采用嘛是会使采用啊，哦，啊那不使采用，咱就该负责。无啦，啊即方每一个人拢是大官咧吼，哦，啊即方即个大官，你都爱知影讲过去的方法是啥物方法。啊，作为你以后要安怎实行，要安怎行，唔得知啊，哦，哦，所以制定连坐法，哈，哦，对，凡是告发奸人，可获得如同斩得敌人首级一样的奖赏，哦，不告发者有罪哦，你无做了别嘛袂使哦，哈，哦，对哈，哦，这。如果一家藏匿奸人，与投敌犯的罪相同，其余九家倘若不检举告发，要一起获罪。我觉得这已经严了，哦，啊，商鞅主张轻罪重刑，轻的罪啊，我刑法该当当，这样子百姓连轻罪也不敢犯。重罪更不敢犯，为了保护私有的耕牛和马，对于窃盗牛马者判处死刑。无啦，啊，就是迄阵哦，考头干一代，我都外边啦，哦，变形啊，哦，啊，对，哦，经济方面，法家的经济方面，哦，有他的说法，废除井田制。欸，过去我们看井田制，好像假赞假赞，哦，
但是法家来个这个废除，就是讲井田是啥物意思呢？就是讲一个土地吼、哦、化作井字，啊，大家你一地伊一地大，啊，中央迄地来做好做搞税金嘛，得讲个啦，吼、哦，哈、啊，安尼敢那袂歹嘞吼，但是伊废除，伊废除实行土地私有制为重点。伊讲吼，伊讲土实地土私有制，等于讲土地是私人用的，啊，你要安怎种是你的代志，所以你都爱自己搞，真认真地种你的土地，吼、哦，啊，无迄个公有的啦，吼、哦，这伊认为这个较好啦，吼、哦，这是建国时代唯一用国家政治法令在全国范围内改变土地所有。制的，哦，废井田哦，哦，实行土地私有制，废止田里不周的原理，准许民间买卖田地，哦，土地在买卖。此后，秦国虽然拥有一些国有土地，如五祖荒田、山林泽、川泽及占领国有地，但后来又陆续转向私有。但是迄个时阵，甲咱即阵有区别。迄个时阵土地真多，啊人少。咱即阵人真多，啊土地真少，啊、所以吼、哦，无一定会使适用啦吼、哦。但是咱是讲啊，伊迄阵有法度去废井田，吼、哦，重农抑商政策，吼、哦。你若去做田，去即部生产多吼。哦会使免去徭役，免去做兵，吼、哦，免去做孤立，吼、哦，啊，来从事末业，末业就是工商业，叫做末业，伊真看袂起做生意人了，吼、哦，啊，因而懒惰贫穷的全家没入官府，罚为官奴婢，吼、哦，统一度量衡了，吼、哦，道烫。管衡葬祠、哦、标准发表了标准的度量衡器，全国要严格执行，不得违反。如今传世之商鞅亮、哦、上有明文记秦孝公十八年大梁造鞅建造、哦、啊有这个生了、哦欸、你要知道千年前就知道统一度量衡、哦、这很不简单、哦、社会方面要、哦、实行小家庭政策、哦、以利增值人口、哦、废除徭役和户口税，户口税咱过去、哦、有人头税，有人头税吼，人头税，荷兰人来占台湾的时候，每一个人吼，一年爱交一领落皮，吼，啊就人头税嘛吼。到个国民党来的时候，同款，吼，叫做户税啦，吼，啊户税唔知实行几年了，才开始废除啦吼，户税吼，户税吼，所以伊迄阵吼。废除、哦、具体那之后有两个以上的孩子到他立户年龄而不分居，加倍征收户口税。之后来对有两个成年人自然的时候、哦、你还不要让他们住在外面、哦欸、这不行，我就要给你卡税金、哦、卡卡重的、哦、禁止父子兄弟同室居住，这是社会方面哦。咱这个部分哦是安尼讲哦。咱即摆手的大概有一份这款的有无哈、哦？咱来研究这个是韩非子下的哈、哦。这王征哦，47座王国的征兆哦。这个王国的征兆哦，有47种，这是韩非子下的啊，时空。
咱拢有变化吼，啊，即、這个变化无管安怎变化吼，咱知影讲迄个时阵有一挂代志。啊，同时我即摆都嘛是爱来讲一项，就是讲这47项有诶有适合人用，有诶无适合人用，吼、哦，无要紧。啊，但是有适合人用诶吼，你吼、哦、感觉讲多一条吼、哦，你即地方拢分第一到47吼、哦，你多一条对你吼、哦，你有意见，吼、哦，你有意见，啊，你写100字、200字左右，吼、哦，啊。交予这个民政府，啊，民政府来做工，啊，这个判断，你用个这个制度去改变，吼、哦，啊，用个迄个制度来改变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咱即摆落去读即寡物件，吼、哦，无一定咱有时间拢拢读完，但是无要紧，咱是做一个比如，吼、哦，啊，你就知影讲，到底是在讲啥，吼、哦。伊讲吼，蒙古个征召个国家，吼、哦，毋是讲吼。这47条，不是说你有1条、2条、3条，你就一定灭亡，你没了、哦、因为怎样呢？一张树、哦、怎样说去用酒去、哦、去用糖酒一坑，那树怎么会倒？不一定会倒、啊、酒两坑不会倒，酒三坑也不会倒、啊、酒五六坑、十多坑也都不会倒，但是风台一来就会倒去、哦、你遇到外来的因素会倒去啊，这个47条就是一空一空，家己围的吼。第一，吼、哦，这个咱凡人主之国小而家大，吼、哦，权轻而臣重者，可亡也。即嘛，这个即句话是韩非子下的，下卡是我翻译的，吼、哦，讲国家弱小，权子。臣子权重于君主，势力大于君主，可能灭亡。哦，这国家弱小，臣子权重于君主，就是讲你做下开吼，你凭你国君吼，也较权也较大吼，势力大于君王吼、哦，可能会灭亡。恁想看卖，这要安怎防止？吼、哦？但是现在这个君主吼、哦，咱应该说吼，伊、哦、是行政院长，还是什么部长吼，啊、哦、什么官员吼，吼、哦、院长吼、哦、等等，这拢个是君主吼、哦。第二条，不重视法规，我即摆原文都无解读啦吼、哦。啊，恁准啊讲翻译吼，有翻译无啥妥当个吼，你家己有。自己的意見吼，都也不攏無要緊吼。啊，但是我即摆在講的就是講我給翻譯吼出來吼，不重視法規，而只在意計謀，不理政事，只找外援，可能滅亡。吼，不理政事，只找外援，可能滅亡。吼。第三，群臣喜好研究學術。这挂号不务正业哦，不是讲研究学术唔好了，伊正道无去插别的吼。贵族子弟喜爱争论是非、内斗，商人将财货囤积于外国。这里商人囤积财货囤积于外国，平民私斗严重。可能灭亡。哦，这个物件吼，因为即马有外国滴个吼，外国滴个即个因素吼，都互，敢若讲一寡人吼，家伊个钱哦，囥在海外，尤其做中华民国个大官哦，啊，甲钱囥在海外个时阵吼，啊，稍等个时间到，伊都阿波浪讲，算啦。啊，所以这个人哦都歹用啊，哦，所以伊讲的意思大概是安尼啦。君主喜爱华丽生活，压榨百姓，浪费资源者，可能灭亡。第五条，君主迷信，可能灭亡。哎、欸，你还知影？拢咱即回选举吼，拢伫
抽签卜卦吼。啊，安尼电视也出哦，啊，我叫倒一个人哦来出来讲，哎，哇，这个就迷信啦，迷信啦，啊，这个讲哦会忘，绝对忘。爵位高低来决定谏言是否采用，好、哦，这类物件哈，而不去思考哈、哦，考验是否属实，哈、哦，伊就是官做较大，伊讲的话较对啦，哈、哦，这不使安尼啦，哈、哦，只采用一人的意见作为资讯的来源，哈、哦，可能灭亡，好、哦，第七。国内官位爵禄都可以利用利益来买来买卖的啦吼，做官也可以用钱来买的吼，用权势来换吼，可能灭亡，这就是马英九也好啦，阿扁也好啦，拢同款拢有这个部队在来对吼，所以咱来避免。啊，这个要怎么避免？要设置什么法？吼、哦！啊，是今仔日咱听迄、那个、迄、那个、咱的迄、那个、咱迄个总理大臣有在讲，人要叫伊啉烧酒。啊、这伊 smart， 伊是这样哩啉烧酒，安尼一杯那尔都想我遐侪去啊！吼、哦，都知影讲人要牵伊的片件，所以无简单。这款的哦，为酒一杯那尔都想个遐侪去啊，这 smart， 嗯，对，哎对，哦，第八条哦，第二呀哈，君主处事决断慢，而且都没完成，遇事软弱不决断。好坏不会判断，拿不定主意，可能灭亡。这嘛是一条真好的物件。嘿，你要做一个长官，吼、哦，遇事吼、哦，你无法做判决的时阵吼、哦，这不是好事情。好、哦，过来，君主贪婪无度，爱占小便宜，可能灭亡。君王吼，你长官吼贪婪无度，哦，伤过爱钱吼，爱占小便宜。哦，第十，君主爱好女色而破坏法规，喜好辩论却不求实用的结论，追求表面华丽而不顾实际功效，可能灭亡。马英九。他有喜好女色吗？金武忠哦，拢会使啦吼。你安尼个联想起，你就知讲吼，爱安怎做啦吼。啊，什么就是唔对啦。君主思想单纯，藏不住秘密，而泄露群臣之间的国家秘密机密，可能灭亡。君主思想单纯。下郎君主思想单纯，嗯，咱爱来想吼，嗯，伊迄阵就举，两千年前伊就举出来，这袂使安尼做。君主凶狠不随和，又不接纳吼，那又不接纳意见，又好辩，嗯，不顾国家利益而任。自为任性自为可能灭亡。马英九哈，大条拢马英九了。这三条，君子靠强国援助的力量而怠慢，欺负邻国可能灭亡。这敢那不是台湾呢？还要欺负邻国？那么无邻国欺负都真好啊！
对啊，那在西哈，外国人与本国为官者，将大量的钱财流至外国，却能参与国家大事、重要会议，又干涉人民生活事务，这样的国家可能灭亡。马英九，外国人呢？以外国人啊，在本国为官，啊个。哇，因查某囝拢有一寡钱，啊，一个演唱会两亿，迄钱走倒去，对无？啊，所以吼、哦，即两千年前就该马英九该提出来，吼、哦，即一定灭亡。再是吼、哦，外国人与本国为官，啊，这讲起啊，十五吼、哦，人民认同爱在宰相。反而不认同君主，君主信任依赖宰相，而又不能罢免他，可能灭亡。这宰相可能无敦义了哈、哦。啊，金溥聪哈，弄丢了哈、哦，你去脸相了哈、哦。不，但是人不爱这个无敦义嘞，讲伊白手机啊，没人爱。再来，国内人才不取用，转而向外国求人才，不以功劳大小进行考核奖惩，反而以声誉来作为任用官员的依据。外国人被放在尊贵的地位，高于本国老臣的地位，这样可能灭亡。马英九。这好了，马英九了。再去，正式地位低于偏房，正式就是大伯了哈。啊，姨太太较悬啦吼，就是偏大伯啊。庶子地位能同于嫡子的情况下。对，这挂号就讲接班人选多了，群臣会分党派。这点大家注意，太子未确定而君主已死，啊，这是世袭在安尼了哈，这样可能灭亡。嗯，十八，君主自大不检讨，国家混乱又自认为安定，不知国内资产实力还轻视。旁边的帝国这样子可能灭亡。哦，马英九，自我感觉良好，对。再告，国家弱小又不知谦虚，国力小又不知道害怕强国，甚至还侮辱强大的邻国，贪心自以为是，又不知。如何与邻国和平相处，可能灭亡。好来，哎，这吼是两千多年前写的文章吼，啊，咱即摆来读嘛，真有趣味。李湛吼。虽已立太子，然而又娶了强敌的女人为王后，那太子就危险了、哦、因为群臣容易担心太子的地位而观望不辅佐，可能灭亡。诶，这点哦，跟咱现在社会稍微不同了、哦、娶了强敌女人为王后，李在意，国君胆小怕事，虽然看见问题不敢解决，可能灭亡。马英九，对了，现在有共识了。二十二，国君出门在外，而国内已另立新君，
让太子作为他国人，他国人质未归，而另立太子，这样这个国家有良主，有良主的国家可能灭亡。哦，那我，哎，马英九，我紧啦吼，伊做虾米代志吼，咱知影，我拢知影讲啊，这袂使做总统啦吼。23，君主侮辱大臣后，又遭他们的进京，重罚人民之后哈，又叫他来为君主做私事，这样怀有恨意的人会刻意学习如何报复，可能灭亡。有等于咱金溥聪，我阿不咱来投票，决定他谁人较对哈。24，两个大臣权力一样大，父兄等皇亲国戚实力都很强，他们会在内部结私党串联，外部又寻求外国势力介入，以增加实力作为内部斗争的筹码，有这样的情形可能灭亡。连战哦，连战跟宋楚瑜哈，嗯，我见咱哦，安尼去想哦，安尼这是最好的来代志，就是讲咱的头壳哦，去开开，安尼去想哦，啊，这个方法，啊，咱有啥物方法来给阻止，佮进一步发生，啊，佮以后也是发生，咱无一定讲某一个人做这代志，就是讲，咱即摆要掌权，你要做一部长，要做一官员，啊。这个官员你下卡的人要安怎处理？这是一个例子啦，吼。所以君王这个讲君王吼，其实不是在讲君王，是讲你，吼。以后民政府掌权了吼，的你，吼，你爱注意这块代志。28，国内无险要的地形守备，城墙毁坏，国库空虚，没钱没粮，又没防守。意识的国家可能轻易被攻破。无，这跟马英九都不关联了，这没无险要的地形守备。咱台湾有，啊，李哥，好，李哥哈，君主轻易听从卑女妻妾的言论。采用玩伴的想法，朝野对此感到忧心，而君主还常做这些不合理的事，可能灭亡。马英九，好、哦，巧克力也有啦吼、哦、啊，这个讲陈水扁冇道理啦吼、哦，安怎哩啦？哇，因某较大天诶。好，所以咱来看见吼，真好，都拢会知影，别人犯的错哦，啊，但是到到尾就你家己犯的时阵吼，爱注意。26，侮辱大臣，对父兄无礼，奴役百姓，又乱杀无辜的君王，可能灭亡。啊，你对你的部下安尼个骂，啊对。哦，老爸甲阿兄阁无咧，啊，奴役百姓，即款个人吼，袂使可能灭亡吼。秦始皇哦，侮辱秦始皇，侮辱大臣，但是秦始皇无灭亡咧。嗯，27吼，君主喜爱以自己的想法去改变法律。常以自己的行为作为众人的行动准则，法规实际在变，可能灭亡。自己的想法来改变法律，
李白，吼、哦，这李白讲过啊，吼、哦，你看，王室君主的寿命都不长，连续好几个国君的施政时期都很短，继位者是婴儿，大权掌重权，大臣掌重权，提拔外国人士为自己党羽，屡次割地以款待外国，可能灭亡。慈禧太后，好、哦，三十变起来哈、哦。太子势力强大，且多与强国亲密往来，太子个人的权威在未当上国君时就具备了，可能危及君王的性命。这是在君主制度到五位现象了哈。嗯，北韩哎，这个有通哦，北韩哦，听讲即摆新任的这个，哎，嘛因大兄嘛有意见，伊这是老三的嘛，啊老大在海外吼，这个问题还很多了吼。这是君主制度的下骹啦，咱即摆是总统制。啊，若总统制，佮改去君主制，即、這个问题都会产生。三十一，君主心胸窄小，哈、哦，性情急躁，小事就动怒，一生气就乱了分寸，不能思前顾后，冲动的君王可能灭亡。好，咱吼、哦、时间已经无多啊，吼、哦，时间无多，但是即个47条吼、哦，和各位乍都等于哦，仔细看，啊看的时候哦，写一条，认为这是有合理吼、哦，啊爱安怎预防？这47个王征，就是讲会亡的征兆，啊这会亡去的征兆哦，并不代表讲一定会死啊吼，哦啊但是。咱要安怎来？哦，咱做一个行政官员哦，啊，要安怎来个阻止、预防？这是这个课程的上重要的代志。哦，啊，写一条免写偌济，一两百字就真多啊。哦，啊，也是讲建立什么制度？啊，小解说一下这个制度是安怎？哦，差不多。那有这款的物件出来吼，咱治理民政府的这个爱靠每一个人的智慧，哦，每一个人的智慧，不是干那吼，迄字写的迄弄掉，你嘛会使讲，因字写有小可，我拼伊搁较进步，也较好，哦，安尼今仔日讲到这，安尼好，谢谢哦。起立。今日，谢谢，那么啊，甲咱一路用。